去吗？这个玩意是什么？清迈珠宝博物馆呐、啊？你要进去看呐、没人进去，没关吧？75、70、40，不是我高中的价格，看一下。我到下面去，老挡住我的视野。我在下面这里怎么也下来这样？雅马哈电瓶车啊，摩托车啊，这里是雅马哈，不是电瓶车、摩托车，可能摩托车，看得出来吗？啊，这一个不知道什么地方，是吧？想吃的，你要供吗？不知道哎。
工艺品之类的估计，是吧？你要看吗？工艺品了？不看你走，我也没啥兴趣。要是不下去坐着舒服了，我们在这坐一会休息一下，就1个小时。人家可能订不了，马上订了，不要走。要坐。其他地方也坐得的，倒是走的路上有的。不要了，不要了。还有几分钟就到寺庙了。你到咖啡店去坐着玩玩，但不吃咖啡店了。那这个可以坐。这里有寺庙，不知道叫什么寺，就是寺庙。它这个古城大概就是因为寺庙多，啊，是吧？嗯。那个它几个宫古镇的几个全是以寺庙为基点，你看。但等一会可不是寺庙，等一会叫毗他门，塔皮门。你搜一下塔皮门是什么来历？你不是和我在一起没问我？对。不是我把那个热点关注了。那这里。那地方也不知道什么寺庙，全是寺庙是吧？走会就没劲了，下雨天没地方坐，是个麻烦。等会注意一下。boxing 那个群街竞技场，这个不知道什么寺庙，看看这里有说明吗？你可以扫码看一下这是什么东西。哪3年啊？4068、4065。50到33年。啊？对。50、100的，就是这个价格。这些人在这里吃饭呢，那老外了。上面价格都不写，对，不写价格这些有问题，看着好像好精致一样的。2个中国女的，我一看就中国女的，讲话一听就是中国女的，一看就看出来。Honda
是摩托车啊，这个是卖摩托车的。外面走啊，我找地方坐着，可以走动了。干嘛？这个是草的。啊。往里面来坐坐。给你发现一个。啊？给你发现一个，把它停一下。是没见腿疼，这个腿问题大了。是看神圣的头发。这有年头了，1200多年，相当于中国的什么朝代了？最起码是宋朝啊。宋朝的时候。我也搞不清宋朝距离现在多。这是清朝有600年。1900年，他逃跑，19几几年他就怎么就没了？各个国家都有自己的象征吉祥物，泰国应该就是大象，是吧？啊？哪一颗啊？过对，周围一点。好老这个树。130米后右转。
干嘛了？买吃吧。没有暑假啊，是吧？上的时间不一样吧？现在。420米后，靠左侧行走。不是。对，好像还有一条河还是什么？
那个好像一条河是吧？我们要到了滨州啊。先走这边走吧，你别老一会儿绕着来过。感觉那边好走一点。啊，还有4分钟，还有4分钟。哎，我们过去，哎，过去。那边不好走，路太窄了啊。小河这么浅啊？河的这边是个城墙，现在这边都搞了。靠左侧行走。100米后右转。那边是罗摩里，是这个罗摩里是这个不知道什么事，你翻译一下呢，扫一下。什么说法吧？
好像是我不要上。